开始录了，开始录了。首先，我们就要请我们的社长大人替我们讲几句话。哦。在哪里啊？那边。对。走在，你先找吧。快点，看一下好了，来吧，看下那个声音在不在？我们那是有接线吗？接线，你们是有用到线啊？你刚刚有声音吗？有。没有。我想这样。不会这样。天边是不是掉了？插电脑太美妙了。就是不知道怎么开口。哎，不是有那个吗？歌词。那银歌那讲我试试看。好，那个要讲话。好，我先听社长讲话。感谢大家参加学这里是属于，对，又是一个新学期的开始。不管是准备要去当兵的，还是已经在工作的，还是刚进大一的新人们，希望大家都可以在摄影社找到属于自己的快乐，这样。对，我觉得这很重要。反正摄影社是一个大到爆炸的地方，所以你总是会找到一些跟你痛很合的家伙。那希望每个人都可以找到属于自己的小圈圈，然后可以在摄影的路上一直有进步，这样子。谢谢大家。那我们谢谢社长。请新生讲话了。好。那新生就自己站起来吧。现在社长代表的好。好，也好。哎，你很厉害哎，你就是应该。那就是阿佳喽。储备社长。阿佳，我们讲几句话吧。新生。那个，就是刚加入那个就是大学生活，我觉得可以从摄影社开始，感觉还不错，就是大家感情很好，对，然后，太奇异了，很瞎。然后就这样，然后就这样说，好，非常不错。然后就是我们这次办的那个迎新外访，我们是尝试就是以前比较没有的那个活动，就是我们有那个题目给大家拍，然后就是希望大家会喜欢这样。然后所以我们等一下就是我们最重要的那个相片什么分享，对不对？颁奖给你。对。好，那我们就交给我们柚子先生哦。是我。好，那我们先分享照片好不好？因为大家上传照片的时候有分先后，所以好，那我们一张张来看。这谁照片自己出来讲？啊，我照。很好。你觉得怎么样这张照片？其实晚上要拍他在低头看那个地，就他抬起头，然后也很碰巧抓到，不知道算不算决定性的一瞬间。算了。好，那 OK 就这样子吧。好。变亮了。又没漆。这张是我拍的，然后就他刚好在瞪我，我就让我来拍。被瞪的瞬间。对，被瞪的瞬间。好，没了。然后大家觉得怎么样？问题你觉得太拍怎么样？色了。你觉得拍怎么样？会怎么样？我知道我还被瞪。没有，他不是瞪我，他其实瞪我上面的人。哦，看得出来。其实还不错，我们选这张。有没有会要补充的？没有。还要。这个是谁呀？这人好眼熟。布列松。谁呀？OK， 作者出来讲的话。对不起。言简意赅。我原谅你。OK，大家看懂了哈，看懂了。好，布列松，布列松的决定性瞬间，对，所以就把布列松3个字拍进去。决定布列松的一瞬间。对，好，要5分钟，好。